熊猫天天讲故事，听故事，长知识。我是你的好朋友，熊猫天天。今天呀，我们要讲的是有关南北朝时期伟大的诗人谢灵运的成语故事。故事的名字叫做《博览群书》。你想知道《博览群书》是什么意思吗？快来听今天的故事吧。谢灵运是中国山水诗的开山鼻祖，他出生于名门世家，他的曾叔祖谢安是东晋著名的宰相，祖父谢玄曾是淝水之战的实际指挥者。史书上称他从小就聪明好学，博览群书，能写一首漂亮的诗文，在当时的文坛独领风骚，无人能及。谢灵运也非常谦虚，曾对人说，天下才气总共十斗，曹植一人占了八斗，我占一斗，剩下那一斗天下人共分之。但谢灵运并不满足于银花弄月，他渴望能像祖先那样建功立业，可皇帝却不给他这样的机会，都只让他陪侍左右，谈论鉴赏诗文，这让谢灵运非常失落。他因此常常称病不朝，在家里植花种草，开凿池塘，有时甚至不辞而别，率领仆役外出游历山水，动辄十天半个月不回。当然，这种自由洒脱的行为给他招来了无穷的诋毁，使他越发抑郁。于是谢灵运便纵情于山水之中，肆意遨游，名利的山水成就了他逃避现实的梦想。好了，小朋友，博览群书的故事就讲到这里啦。在现在，我们常常用博览群书一词，是广泛的阅读各种书，形容有很多的智慧。现在你懂得这个成语的真正含义了吗？好了，小朋友，本集的内容就到这里了，让我们一起休息一下。只要说出通关口令小度小度，下一集我们就能马上去认识新朋友了。